所有十方世界中，三世一切人師子，我以清淨身語意，一切遍禮盡無餘。普賢行願威神力，普現一切如來前，一身復現剎塵身，一一遍禮剎塵佛。於一塵中塵數佛，各諸菩薩眾會中，無盡法界塵亦然。深信諸佛皆充滿，各以一切音聲海，譜出無盡妙言辭。盡於未來一切劫，讚法甚深功德海。以諸最勝妙華曼，伎樂塗香及傘蓋，如是最勝莊嚴具。我以供養諸如來，最勝衣服最勝香，末香燒香與燈燭，一一皆如妙高聚。我悉供養諸如來，我以廣大勝解心，深信一切三聖佛，悉以普賢行願力，普遍供養諸如來。我悉所造諸惡業，皆由無始貪嗔癡，從身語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懺悔。十方一切諸眾生，養成有學及無學，一切如來與菩薩，所有功德皆隨喜。十方所有世間燈，最初成就菩提者，我今一切皆勸請，轉於無上妙法輪。諸佛若欲示涅槃，我悉至誠而勸請，唯願久住剎塵劫，利樂一切諸眾生。所有禮讚供養福，請佛住世轉法輪，隨喜懺悔諸善根，回向眾生及佛道。我隨一切如來學，修習普賢圓滿行，供養過去諸如來，及與現在十方佛，未來一切天人師，一切意樂皆圓滿。我願普隨三世學，速得成就大菩提。所有十方一切剎，廣大清淨妙莊嚴，眾會圍繞諸如來，悉在菩提樹王下。十方所有諸眾生，願離憂患常安樂，獲得甚深正法利，滅除煩惱盡無餘。我為菩提修行時，一切趣中成宿命，常得出家修正戒。無垢無破無川流，天龍夜叉溝盤圖，乃至人與非人等，所有一切眾生語，悉以諸音而說法。勤修清淨波羅蜜，行不忘失菩提心，滅除障垢無有餘，一切妙行皆成就。與諸惑業及魔境，世間道中得解脫。猶如蓮花不着水，亦與日月不住空，悉除一切惡道苦，等於一切群生樂。如是經於剎塵劫，十方利益行無盡。我常隨順諸眾生，盡於未來一切劫，行修普賢廣大行，圓滿無上大菩提。所有與我同行者，於一切處同集會，身口意業皆同等，一切行願同修學。所有益我善知識，為我顯示普賢行，常願與我同集會，於我常生歡喜心。如常面見諸如來及諸弟子眾圍繞，與彼皆興廣大功，盡未來劫無彼厭。願持諸佛微妙法，光顯一切菩提行，究竟清淨普賢道，盡未來劫常修習。我於一切諸有中，所修福智行無盡，定慧方便及解脫，獲諸無盡功德財。一塵中有塵數剎，一一剎有難思佛，一一佛處眾會中，我見行演菩提行，普盡十方諸剎海，一一無端三世海，佛海及與國土海，我遍修行經劫海，一切如來語清淨，一言具眾音聲海，隨眾眾生意樂音，一一流佛辯才海。三世一切諸如來，與彼無盡語言海，行轉妙趣妙法輪。我心智力普能入，我能深入於未來，盡一切劫唯一念。三世所有一切劫，唯一念際我皆入。我與一念見三世，所有一切人師子，亦常入佛境界中，如幻解脫及威力，於一無端極微中，出現三世莊嚴剎，十方塵剎諸無端，我皆深入
而嚴正，所有未來照世燈，成道轉化悟群友。究竟佛事是涅槃，我間往詣而親近，速疾周遍神通力，普門遍入大成力，自行普修功德力，威神普福大慈力，遍淨莊嚴勝福力，無着無依智慧力，定慧方便威神力，普能積集菩提力，清淨一切善業力，摧滅一切煩惱力，降伏一切諸魔力，圓滿普賢諸行力，普能驗證諸殺海，解脫一切眾生海，善能分別諸法海，能甚深入智慧海，普能清淨諸行海，圓滿一切諸願海，親近供養諸佛海，修行無倦經劫海，三世一切諸如來，最勝菩提諸行願，我皆供養圓滿修，以普賢行悟菩提，一切如來有長子，彼名號曰普賢尊，我今回向諸善根，願諸智行悉同彼，如身口意行清淨，諸行剎土亦復然，如是智慧號普賢，願我與彼皆同等，我為遍淨普賢行，文殊師利諸大願，滿彼事業盡無餘，未來劫際行無倦，我所修行無有量，獲得無量諸功德，安住無量諸行中，了達一切神通力，文殊師利勇猛智，普賢慧行亦復然，我今回向諸善根，隨彼一切常修學，三世諸佛所稱歎，如是最勝諸大願，我今回向諸善根，為得普賢殊勝行，願我離欲命終時，盡除一切諸障礙，面見彼佛阿彌陀，即是往生安樂剎。我既往生彼國耳，現前成就此大願，一切圓滿盡無餘，利樂一切眾生界，彼佛眾會咸清淨，我時與勝蓮花身，盡倒如來無量光，現前授我菩提記，蒙彼如來授記已，化身無數百具子，智力廣大遍十方，普利一切眾生界，乃至虛空世界盡，眾生及業煩惱盡，如是一切無盡時，我願究竟行無盡，十方所有無邊剎，莊嚴眾寶供如來，最勝安樂施天人，經一切剎未曾劫，若人於此勝願王，一經於耳能生信，求勝菩提心渴仰，獲勝功德過於彼，即常遠離惡知識，永離一切諸惡道，速見如來無量光，具此普賢最勝願，此人善得勝壽命，此人善來人終身，此人不久當成就，如彼普賢菩薩行，往昔猶無智慧力，所造極惡悟無間，縱此普賢大願王，一念速疾皆消滅，俗聖種類及容色，相好智慧咸圓滿，諸魔外道不能摧，堪為三界所供養，速繫菩提大樹王，坐以降伏諸魔眾，成等正覺轉法輪，普利一切諸咸識，若人於此普賢願，讀誦受持及演說，果報為佛能證如，決定獲勝菩提道。若人誦此普賢願，我說少分知善根，一念一切悉皆圓，成就眾生清淨願。我此普賢諸聖行，無邊勝福皆回向，普願尋溺諸眾生，速我無量光佛剎，諸聖之最發願王，利益無邊諸眾生，圓滿普賢行願力，三惡道中盡解脫。